你可以说你得了癌症，是不是真的？对不起，我问你了啊，是不是真的？告诉我啊，行了。我不管你得了什么癌症，我跟你讲，你的心灵跟我的肺，我都可以给你，我统统都可以给你。有一套药，要的就是你，不是死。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